你是不是也有过这样的瞬间，看着回测报告，心里冒出100个如果当初的想法？如果我连续亏5次就暂停交易，如果我动态的去调整仓位，手顺的时候加大仓位，不顺的时候降低仓位，如果遇到回测期，我冷静几天，结果会不会就不一样了？会更好还是会更差？你脑海中设计的场景有很多，但一想到又要改代码，又要重新的去把这些策略花个把小时去跑回测，瞬间就想放弃了。而今天我就给你介绍一个能让你在几秒之内完成这些沙盘推演的神器，就是 QA 的 What If 模块并且我还会免费的分享3个我自己写的独家风控插件。Hello， 大家好，我是阿勾力。前面我们讲的这些模块大部分其实都是在分析过去到底发生了什么，而今天我们要讲的这个 What If 它的重点不在于说是去看过去，而是去改变看看如果我们当初做出不同的选择，我们的结果会怎么样。好，接下来我们就开始 What If 这个情景模拟分析模块那么在这里面你可以把它想象成是你策略的一个沙盘推演它可以用来回答你很多个如果我这么做会怎么样的问题而且它的效率很高，速度极快你不需要去修改你策略的原始代码，也不需要去重新花时间去跑漫长的回测你只需要在这里勾选你想要做的项目，那么它就会在几秒钟内去验证你的一个假设、一个风控的思路、一个资金管理的想法是否会真的有效。首先 QA 它内置了一些简单好用的这个时间过滤器那么我们这里以一个这个奥日来给大家举个例子那么我们看一下奥日这个策略它的表现我们在这个交易分析里我们前几个视频讲过的在这个交易分析里发现这个策略在星期三的交易大概率都是亏损的。然后我们再看一下具体的这个时间我们可以看到它基本上是在这个21点开始一直到凌晨1点这个时间段内它都是很明显的亏多赚少这个概率是比较高的那么我们就可以通过这个 What If 里面去验证一下我们的想法，去看一下这个结果如果修改之后提升有多大我们可以暂停我们刚才看到的星期三，还有这个21点一直到凌晨1点这个区间的这个时间区间的所有交易我们都给它暂停然后选择好之后我们点击这里的 What If， 很快基本上就在1秒钟之内它就会帮助我们重新的去计算出这个结果产生一条新的权益曲线然后我们就可以观察它的结果分析通过这些改动对于我们策略的提升究竟有多大然后我们看一下这个奥日是最原始的结果这里是我们做完 What If 之后的结果。我们可以看到它的这个净利润包括盈利因子还有这个最大回撤尤其这个风暴比都是得到了明显的提升这就是帮助我们快速的去进行了一个沙盘推演，帮助我们快速的去验证了我验证了一下我们的这个想法那么除了具体的这个时间之外，你也可以分析这个策略它具体的每个月的盈利然后可以通过你这种勾选的方式去暂停某个月的交易去查看一下暂停一些水土不服期的情况，那么这个绩效究竟会有多大的提升。不过 What If 它真正强大的地方在于下面这个区域这里面包含了各种各样的情景模拟规则其中呢有几个是我自己开发的这个外挂我今天刚好也给大家分享一下如果你也想添加这几个额外的 QA 没有的功能的话，可以直接从我的公开资料中下载那么视频后面我会介绍下载之后如何去加载到这个 QA 里面。好，先看第一个也是我开发的这个第一个插件Consecutive Loser Timeout就是
连续亏损时暂停交易啊。那么它的逻辑就是，如果你的这个策略连续亏损数量达到多少次之后，就强制暂停交易多少天啊。那么这是一个很实用的一个冷却机制啊，就是当一个策略可能进入到了它不适应的行情，开始连续的回档时，那么这个规则就可以强制让它离场观望啊，就避免因为头铁而导致更大的亏损啊。那么我们这里就以这个日经举例吧，因为它前面我们讲过了，它是这几个策略中绩效最差的啊。我们就看一下加上这个冷却机制之后能否拯救它的这个成绩啊。那么这个参数填写的是连续多少笔亏损的一个数值，这里是连续多少笔亏损之后我们暂停多少天的一个数值。我们把它勾选上，选择这个日经。好，我们看一下它的这个执行的结果啊。我们先看一下这个净值曲线啊，这是最原始的这个净值曲线，这是它加上这个冷却机制后的净值曲线啊。我们可以很明显的看出策略的曲线的这个平滑程度啊是变得更平滑了，并且它的这个回撤的幅度也是变小了。然后我们看一下具体的这个数值啊，这是最原始的，这是做完这个冷却机制的啊。我们看到净利润是得到了提升，然后交易笔数变少了，因为它暂停了一些交易嘛。然后它的胜率有所提升，盈利因子有所提升，包括这个最大回撤也变小了啊。然后还有这个风暴比 Return DD Ratio 也从这个 0.89 变到了 1.94 啊。那么可以看出来改善的这个效果还是比较明显的啊，并且这个策略的停滞期也是得到了减少。好，这就是我开发的第一个啊。然后我们再看第二个，这个删除掉。第二个是 Drawdown Breaker， 就是回撤的熔断器啊。那么它的逻辑就是，一旦你账户回撤的幅度超过多少百分比之后，就会立刻触发熔断啊，就会暂停一切交易多少天啊，比如说这里的20天啊。那么它的作用就是从整个账户资金层面进行保护啊。那么它就是防止出现一些极端的情况，你这个策略彻底失控了，就导致你这个策略不断的回撤的幅度进行加大啊。我们这里还是以这个日经来进行举例啊。我们把它勾选上，然后这里是判断回撤的幅度，这里是一个初始的本金啊，用来计算这个捉档的啊。这里是暂停的一个天数，我们就使用20天吧，判断一下。先看一下这个资金曲线，这是原始的，这是做完这个回撤熔断之后的，可以看到也是有一些提升的啊。包括我们看这里的盈利金额，还有它的这个盈利因子回撤，还有 Return DD Ratio 啊，这些包括这个stagnation 这个停滞期都是有所提升的啊。当然它相比我们刚才所演示的这个连续亏损的这个冷却机制啊，提升来的并没有很明显啊，但是从数值上来看的话，确实也是有所改善的啊。好，这是我们第二个啊。然后第三个的话，就是也还是我开发的啊，就是这个动态的资金管理啊。那么前面这两种它都是在做这个减法啊，就是剔除交易，而这个插件呢，它就是尝试去做乘法啊，因为它是一个动态的资金管理模型啊。那么它的逻辑就是，如果上一笔交易的盈利情况优于最近多少笔交易的一个盈利的一个平均水平啊，那么就说明策略当前的这个状态啊比较好啊，就是这个手比较热啊。那么下一笔交易我就会加大仓位，比如说下0.25啊。反之，如果这个状态不佳啊，它前一笔没有超过最近 N 笔的一个平均水平，那么我就会减少仓位啊，只下0.13。那么通过这种方式，我们就是试图去做到顺势加仓，逆势减仓啊。当然这里的顺势和逆势是针对于我们的资金曲线的一个增长情况的啊，就是在策略顺利的时候去放大盈利，在不顺的时候去控制风险啊。那么这里的参数的话，我还是维持默认吧。然后这里的话，我们以一个这个投资组合的视角去进行举例啊，因为投资组合的话，它的交易笔数比较多啊，容易看出这个效果。好，执行完成之后，我们先来到这个交易明细，
交易明细这个列表啊。那么最开始的这20笔交易啊，这20笔交易，因为它的交易笔数不足以用来计算20笔交易的一个平均值啊，所以它这里还是维持的一个策略之前的一个仓位计算啊。但是从第21笔开始之后，它就是以我们账户净值的一个20均线来进行仓位计算啊，也就是在20均线之上的话，我们使用0.2手啊，然后在均线之下的话，我们使用0.1手啊，可以看出它确实是做出了改变的啊。然后我们再比较一下它们的具体的一个结果啊。我们先看一下原始的啊，我们可以看到两者的这个资金曲线表现来看的话，其实差异不大啊，因为毕竟它是一个资金曲线啊。但是我们比较一下具体的数值的话，可以看到它的净利润，还有它的这个盈利因子，还有它的这个风暴比 return DD ratio， 包括它的 max drawdown 最大回撤，都是得到了提升。不过最大回撤好像变得更多了啊，所以它的这个 return DD ratio 才提升的不是很明显啊。不过也可以看出来，大部分的数值，大部分的这个视角来看，策略确实也是得到了提升啊。好，这就是我给大家提供的3个 QA 的外挂啊，其中第3个这个是参考了官方给另一个软件才有的功能啊，我把它移植过来了。那么如果你需要这三个功能的话，可以自行去下载啊。下载之后，你可以针对于自己的策略去进行测试啊。因为毕竟这种不同的手法啊，不同的控制方式，其实也是挑策略的啊。有些策略它就是适用，有些策略它就是不适用的啊。所以就是具体情况具体分析啊。如果有用的话，你可以加进去啊；如果没用的话，那么它也是帮你验证了一个想法啊。那么下载之后，具体是怎么挂载到这个 QA 里边呢？也是非常的简单啊，就是把我提供的这3个Java 代码，这3个 Java 代码都是有源码的啊，你把它复制到这个目录下，也就是你 QA 的安装目录下的 extend 之后这一长串啊，一直复制的，一直到最终的这个目录是 what if 这个目录。注意啊，一定是要在这个文件夹之下才可以的啊。如果你把它放在其他的目录，它就会加载失败啊。因为你只有放在这个目录下 ，QA 才会帮助你把我刚才展示的这个 Java 代码编译成为可执行的这个 class 文件啊。这个写过Java 代码的同学应该是很熟悉啊。当然，如果你没写过的话，你只需要知道你把这3个文件放在这个目录文件夹之下啊，那么 QA 就会帮助你自动的进行编译。那么复制好之后呢，你通常还是看不到它的啊，你需要把这个 QA 关闭再开启，也就是重启一下你的 QA， 你才会在这个 What If 里面看到这3个菜单。那么这种方式它是不管你是 Pro 版本还是免费版本都是可以这样用的啊，都是可以使用的。好，那么再接下来的话就是官方内建的一些模拟情景啊，我们大体的去做个分类啊，做个介绍。那么第一类就是我们的这个交易行为和周期的一个过滤器啊。那么这类工具它就是用来给你的策略做行为矫正和精准切片的啊。第一个这个 Bidirection Only Long 啊，它就是用来测试你的这个策略是不是偏向于单向的操作。它的实现逻辑也很简单啊，就是它会便利所有的交易。如果你这里选择的是 Only Long 的话，那么它就会把所有类型为 Short 的交易全部删除掉啊。那么它的应用场景就是，如果你的策略在多头和空头方向上表现差异比较巨大的话，你可以使用这个功能去分别看看只做多或者只做空它们的表现如何啊。这就是帮你判断到底是应该优化弱势的一方，还是干脆就是扬长避短只做一个方向啊。然后再接下来这个 Take Trades from Start Time to End Time 啊，这里就是仅交易指定周期内的订单啊，这里就是一个时间切片的工具啊。那么它的逻辑就是会剔除掉所有这个开仓时间和平仓时间不在你所设定的这个日期范围内的交易啊。本质来说，其实它就是想做一次这个样本外的压力测试啊，看看你的策略单独在某一年的表现究竟如何啊。然后是第二类啊，第二类的话，它就是鲁棒性和运气的测试啊。那么这类工具它就是测试你这个策略的一个稳健性啊。那么第一个 exclude trades with biggest profit 啊，这就是剔除多少笔的最大盈利的一个交易啊。
那么下面这个它就是判断你最大盈利的按金额还是按百分比还是按这个点数啊。那么这个它里面背后的这个逻辑，其实我之前单独出过一期视频用来讲解啊，就是它的实现方式就是先把所有的交易按照盈利的金额从高到低进行排序，然后从头部开始删除掉你指定的这个数量的盈利最高的策略啊，所以它就是在检测你策略盈利的这个可持续性啊。如果说去除掉1-2笔这个运气爆棚的交易记录之后，你这个策略就崩了，那么它大概率就是不具备这个实盘价值的，它只是一种幸运的结果啊。然后它下方的这个 lowest profit 啊，就是它的一个反面啊，就是帮你分析这个策略的一个相当于是潜力的上限啊。那么它的逻辑也是类似的，就是按照盈利金额排序啊，但是它是从这个从小到大开始排序啊，然后删除掉盈利最小的多少笔交易啊，就是帮助你判断策略的主要的风险来源啊。如果你说剔除掉1-2笔极端的这个亏损之后，回撤大幅度的减少啊，然后其他的盈利因子啊或者夏普比例啊、风暴比大幅度的飙升啊，那么就说明你这个策略之所以表现不好的原因，可能是出现在一些极端的止损，或者说一些黑天鹅的这个风险敞口上啊，那么就说明你这个策略其实还是有价值的。好，那么这个分类之中还有一个概念，就是这个 take every second trade 啊，就是每隔一笔交易一次啊，它就是一个非常简单粗暴的一个降频的工具啊，就是通过开启这个开关之后，那么它在便利你交易列表的时候，它会交替的去删除交易啊，就是只保留一半交易的一个结果。如果说剔除出一半的这个交易机会之后，你策略的这个核心的盈利逻辑啊依然存在，依然表现良好，那么就说明这个策略还是挺稳健的啊。好，然后我们再看这个第3类啊，就是规则与频率的限制啊。那么第一个这个 exclude overlapping trades 啊，那么它的目的就是模拟单线程的交易啊，它会确保你的交易记录里面每次只有一个仓位啊。那么它的逻辑就是它会记住你上一笔交易的平仓时间，如果下一笔的这个开仓时间比上一笔的平仓时间还早，那么你这就是一笔重叠的交易啊，在时间上重叠的交易。那么开启它就会删除这些重叠的交易啊。它的应用场景就是当你的这个资金管理模型它是不支持多仓位的，或者说你就是单纯的想降低这个账户在同一时间的这个整体的风险暴露敞口时，那么这个功能就是非常有用的啊。那么同样的这种降频的操作，还有这个 take maximum 多少 trades per day 啊，这也是属于一种更精细的一种降频啊。那么代码的话，它会检查每笔交易的这个开仓时间啊，并且给每天都设定一个计数器，一旦当天的这个交易次数超过你用户设定的这个计数的一个上限的时候，后续的交易就会被全部删除掉啊，就是限制你的这个交易频率啊。好，我们再看第4类啊。那么第4类的话，我认为就是一些做数据清洗啊，或者说修正的一些逻辑啊，跟我们策略的常规逻辑来说，它们其实相关性不大啊。那么第一个这个 remove balance transactions 就是移除出入金的记录啊，因为某些这个交易报告啊，它会把出入金也当成一笔交易啊，那么这个记录的话就会干扰我们纯粹的这个交易逻辑啊。那么你开启这个功能的话，它就是删除掉那些出入金的记录啊，就帮助我们保持这个数据的一个准确性啊。然后它下面这个 remove pending trades 就是移除那些没有被执行的一些挂单记录啊，它同样的是在做这个数据清洗啊，就是剔除掉无效的一些订单。然后第3个 remove zero trades 就是移除零收益的交易，比如说我们在计算一些盈亏比时，可能这个不亏不赚的这种交易可能会造成干扰啊，那么使用这个功能的话会剔除掉这些无意义的交易。好，最后一类的话就是我们的这个资金和头寸的一个模拟啊。那么第一个这个use 多少这个 initial balance 啊，它就是让你使用多少金额作为一个初始金额啊。当然它这个功能不是说纯粹的只改变一个初始金额一个数值啊，它的代码逻辑就是它会根据你新的这个初始金额和旧的初始金额计算出一个缩放的比例，然后把每一笔交易的手数和盈亏都乘以这个比例啊，就是模拟
不同资金规模下的这个策略表现啊。比如说你把这里的这个初始资金从1万调到2万，那么它就会假设你每一笔交易的这个手数，包括它的利润、盈亏、亏损都会跟着进行翻倍啊，就这么一个功能。然后最后一个功能 yields fixed loss 就是使用多少手的固定仓位啊，这个的话就是一个标准化的一个工具啊。那么策略它这个功能的逻辑就是它会便利每一笔交易，然后根据原始的盈亏除以原始的手数，计算出每手的一个盈亏，然后再乘以你这里所设定的这个新的这个固定手数，就得到新的一个盈亏啊。它的应用场景可能就是横向的去比较不同策略的这个阿尔法的能力啊，就是让他们都使用同样的这个仓位基础上去进行横向的一个比较啊。好，那么到这里的话，我们就已经把 What If 里面所有官方自带的这些功能，包括我所提供的这3个功能，它们都是做什么的，具体怎么用啊，给大家解释了一遍啊。希望这个详细的解释能够帮助大家在未来更好的去利用这个沙箱推演工具。